姐妹，你这就是要谈恋爱的节奏啊。你以为我跟你似的？跟我说说你家那个呗。我哪有啊，我要是有我肯定告诉你啊。没有。好，那要是不告诉我的话，小心我抗拒从严啊。对了，笑笑，今天咱们公司不是公布升职人员名单吗？咱看看去。对对对对对对，你我要成为设计师的日子终于要到了。啊，走。咱们今天要是都升职了，晚上一定要好好庆祝一番。那咱老规矩，奶茶、黑森林、宫崎骏。不错嘛，林姨，我们二组又多了一位美女设计师。真的假的？我在哪儿呢？这！我看看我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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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呢。笑笑，你别着急啊，可能是没找仔细，再仔细找找。确实是没有我，笑笑，你别难过，我没事，没事的。林姨，你过来办理一下人事手续。哦，笑笑，你别难过，我先过去帮你问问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去，快去，快去，快去！恭喜啊，小林！记得请客吃饭啊。姐，有心事啊？没有，就是觉得我们俩这么久没见了，好像有了距离了。哪有，这几年发生的事有点多而已。是啊，在新加坡的时候你也不像现在这么心事重重的，我们俩也是无话不说。现在也一样。说吧，姐，别憋着了。你给我看这个什么意思啊？照片上的人认识吧？这是我们这几天发现的嘉恒的行踪。至少你们也算是找到他了。影熙，你知道的，我很在乎弟弟的幸福，我也在乎你。我们俩之间发生了这么多，我早已经把你当作家人了。我是真的希望你们俩能在一起。姐，其实我和嘉恒之间不是你们想象的那样。你真的打算这么拱手相让吗？影熙，我跟妈妈真的很担心嘉恒，我需要你的帮助。笑笑，你可千万别难过啊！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原因，我明明已经把你提交上去了，怎么连他二组的林姨都升设计师了，你却没升？可能是我实力还不够吧。那不能够，我把你招进来的，你又是我师妹，你的能力怎么样，我太清楚了。不行，我得去找袁总。南姐，你别去找袁总了。咱们设计一组和二组竞争一直这么激烈，别让袁总觉得你总是袒护我。我护犊子怎么了？而且你的能力明明就在林姨之上，凭什么把你刷下来啊？气死我了。南姐，
也别这么说林姨了，她这次为了升职也很努力的。她，我跟你说，她要不是因为跟……总之，她什么情况我太了解了。不是，我在这向着你说话，你怎么还胳膊肘往外拐了呢？南姐，你别生气了。你不是总跟我说要公私分明的吗？就你心大，就你嘴甜。我跟你讲，虽然你现在还只是设计师助理，但是这次国际时装周的竞标，你要是通过初选，还是有很大的机会的。不仅能升职，还能被业界认可。我绝对相信你的实力，你可自己不能灰心啊。嗯，南姐，你说的对，在哪里跌倒就在哪里爬起来。嗯，南姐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给南姐丢人的，也绝对不会给设计一组丢人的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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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姐，我走了。好，去工作吧。南姐，再见。你干嘛呢？你干嘛呢？离我远点。你看你，又一副苦瓜脸。什么气呀？还需要咱们程大公子亲自生？离我远点儿。哎呦，是不是那个于笑笑？嘿，我这暴脾气，于笑笑，于笑笑哪去了？不嫌丢人吗你？有屁快放！行，那咱俩掰扯掰扯。嗯。你跟那个骆家恒住的还和谐不？我告诉你。我跟那个骆家恒就不可能和谐，他谁呀？他凭什么住星星的房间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赶紧让他给我搬走，要不然我有什么？得了吧，我还不了解你啊，刀子嘴豆腐心。其实那个骆家恒也挺可怜的，你别看他家里条件不错，其实一点都不自由。他好不容易从新加坡逃到重庆。新加坡？嗯。所以他在重庆无依无靠，举目无亲的，太可怜了。要是咱们星星还在的话，他那么善良，那么乐于助人，肯定会愿意帮帮他的。行了啊，别在这儿跟我苦肉计了。那个骆家恒，新加坡的，嗯，在这儿没亲人。让他在这儿住一段时间，但如果没有如果，他人特别好。你跟他相处相处就知道了。我们程大公子人怎么这么好？柱子，柱子，大柱子。给你的，谢谢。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准备好了，准备好了。有没有信心？有。出发。走啊，笑笑。马上，马上，马上。
磨蹭什么呢？这人都走没了。我原稿不见了。什么？不是，你放哪里了？我就放在文件夹里了，怎么会不见了呢？你再仔细找找。你有没有备份啊？有，我拍了照片呢。这样，我去打印一份，你先跟他们走，我打印完我自己去会场。行，那你快点啊。好。戴总，好久不见。是啊，袁总一直说约您喝咖啡，您可是一点机会都没有给我。这不是时装周忙吗？等过了今天，过了今天一定约您。行，那说定了，我请客。好，请。请。袁总，戴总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有点事情要跟二位说明一下。今天的竞标因为突如其来的原因顺延了。所以请二位领导和王泽与笑笑设计师来一下。王泽，什么情况？总裁，我不知道啊。笑笑呢？笑笑电脑出了点故障，他马上就到。马上？我来了，我来了。你怎么才来啊？这次竞标顺眼了。太好了。我还以为散会了。那袁总，行了，快点跟我走吧。去吧。欢迎光临。明哥，您怎么来了？忙着呢。你在这儿干嘛呢？我扛水去。明哥，好久不见，你怎么来了？没事，接着看吧。我吃你点瓜子。嗯。爸，你回去休息吧，今天我看店。你看店？这店里里外外、大大小小那么多事，哪件事你操心了？爸，你看这店里有人吗？有人没人呢，你别管。我跟你说啊，你要是有时间，就去多陪陪笑笑，培养培养感情，你知道吗？我跟你说，前两天人家带一帅哥都过来吃饭了，你心里有点数没有啊？有完没完啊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过两天人俩真在一起了，你后悔都来不及。我去后厨干活了。袁总、戴总，请你们先看一下这两幅设计图。这是我的原创作品，它是抄袭。你胡说！我见过他，他之前来过我们公司的服装间。他一定就是那个时候偷了我的创意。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，袁总。根据组委会规定，竞稿中出现一样的作品，双方都将取消比赛资格。我们邮箱中收到的两张设计稿确实是一模一样的，但是于笑笑提供的并非原图原稿，你可以解释一下吗？我的原稿本来一直存在工作室的电脑里，但是今天早上怎么了？丢了。这么重要的东西你能丢了？袁总、戴总，你们都说自己的公司设计被抄袭，但是事实就摆在我们面前，我们只能遵守组委会的规矩，取消你们双方的资格。评委老师们，我觉得这样做有失公平。首先，我们参赛的要求是提供原图原稿，而我们公司的王泽提供的正是原稿。
相比较瑞克公司的于笑笑，我想我不用多说了吧。一般我们遇到这种情况是双方都要取消比赛资格，但现在确实瑞克公司的设计师拿复印件来参赛，并且无法提交原件，这本身就不具备入选资格。所以我们决定，如果瑞克公司不能在半小时内找到原件，我们将取消瑞克公司于笑笑设计师的比赛资格，恢复王泽设计师的比赛资格。于笑笑，你半个小时拿不出证据就给我滚蛋。情况大致就是这个样子。行，我明白。戴总，我有事情跟你说。啊，你说。我可以为于笑笑作证，他来公司只是单纯来找我，并没有带任何其他相关材料。你是说于笑笑没有抄袭？对，我相信他。这么说来，是我们公司王泽在抄袭？不是，不是的，戴总。我也不知道这当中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但是我还是相信笑笑，他一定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的。陆深，你现在在公司是设计总监，如果你不能站在公司的角度思考问题，反而向着对方公司说你自己的手下抄袭，如果你不懂得公私分明的话，那么你就不适合这份工作。对不起，戴总。戴总，经组委会讨论一致决定，取消瑞克集团设计师于笑笑的比赛资格，恢复包瑞设计师王泽的比赛资格。等一下，各位评委老师们，主持人，请大家给我几分钟的时间，虽然我被取消了比赛资格，但请最后给我一次机会。各位评委老师们，我们作为创作者，我们的每一份作品都是有生命的，需要我们投入100%的时间精力，而创作是需要灵感的，这份灵感或来源于生活，或来源于曾经我们每一天努力获取而来的知识。那么我想请问一下，来自波瑞的设计师王泽，你的这份设计稿，他的设计灵感是什么？那个，我的设计灵感是来自于我开始想的是，既然你说不出来，那就由我来告诉大家。我的设计稿，它的灵感来源于世界神话传说中狐狸嫁女的故事，其表现形式为晴天下雨，衣服分为上下两个部分，上半结构为球状盘扣，象征着太阳。下半结构为条状流苏，象征着雨点，寓意着神明的馈赠和大自然的奥秘。王泽设计师，这个要恢复一下。
下面经组委会一致同意，恢复于校校比赛资格。Yes。你是没看到今天那个场面，那真是太刺激了，就跟拍电影似的。这么厉害？那当然了。今天那个叫什么王泽那个设计师，头上气得直冒烟，就跟这包子似的。还有那个对面那个什么老板，气得直接走了，估计是觉得太丢人了吧。哎，吃包子怎么能不蘸醋呢？不蘸醋是没有灵魂的。来，今天啊是我这辈子第一次碰到这种情况，一个下午那跌宕起伏的，那就跟那蹦极似的，紧张刺激的呀，坚持了，感谢老天爷，我这运气真是。你这不是运气，是你有才华。说实话，你这次的设计真的很不错。木瓜脸，谢谢你啊，我这次的灵感还多亏了你，你就是我的最强辅助，你就像天上的星星一样，指引我走向人生巅峰。不过这一次我们去图书馆可以找到能够帮上你的书，真的很开心。啥也不说了，干一个。来，干。美女，人长得漂亮，车技还不如你的大长腿。哎呦，美女，着急了？不如让我哥做你的老师，手把手教你，包教包会，身材好的话，还免费啊。怎么，动心了吗？放心，哥哥肯定会手把手教你的。哎，他妈！你们一帮人欺负一个女人，算什么男人？你谁呀你？你管我是谁？你想怎么着？我想怎么着？我就是想伺候。晚上的风好凉快啊。木瓜脸，冰淇淋啊。还有人跳舞呢。不行，换个地方，咱们继续，必须啊，一醉方休。哎，小心，坐坐坐坐。哎，慢点，你呀已经一醉方休了。我没醉，我酒量可比我哥强多了，每次都是他先喝醉的。但是你酒量好像是比我好一丢丢，但是也就那么一丢丢，就那么一丢丢。你哥？你忘了，就上次租房子骗你钱那个。我哥他虽然有点贪财，演技有烂，但是他绝绝对对是个好人。你这是在夸你哥吗？虽然所有人都不相信他，但是我觉得他以后一定会成为一个大明星的。我说这事儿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这么冲动干什么？我就是看不惯欺负女人这种人，我见一次打一次。还见一次打一次，明明就是你被打。
你没看见我把他们做成什么样了吗？手都抬不起来了。哎呦，是手都抬不起来了。打你打的。哎，我说。我说你是个女人哪边的？喂，你们服了吗？哎，哥，服。服，慢点慢点，哎呀，等。你可真行，说打就打，你还替我约上了比赛，你跟我商量了吗？我是看那个男的开的不错，跟好的车手比赛，能提高你的技术。大哥，大姐，我们走了啊。哎，等等！哎呀，你回去给我好好练车，别忘了比赛。没问题，大哥，我们先走了，快，快点走。哎，一会儿有事吗？没事。走啊，请你喝酒去。不去。去还是不去？不去。真羡慕你啊，跟你哥的感情这么好。你那么不要脸，你就没什么兄弟姐妹？没有。嗨，没有也挺好，起码不会被自己亲哥坑。喂，要不要吃冰淇淋？要不要一起跳舞？跳舞？带你体验一下退休生活，走。让我靠近你，隔着山和海的距离，这一步跨过去，我不行走不到天明。让我拥抱你，品尝所谓爱的意义。说好了请你喝酒，你就选了这么一个地儿啊？我很喜欢这个地方，万家灯火的，站在这里就仿佛拥有了整个世界。谢谢你啊。啊？谢什么呀？你今天，我只是看不惯欺负女人罢了。正义骑士啊！正义骑士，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呢？英雄？程风明。程风明，程风明你好，我叫戴应希，新加坡人。今天你约的比赛，说实话，我是一点信心都没有。其实你最大的问题啊，不在技术，而是在于注意力不集中，还有经验的欠缺。你说的头头是道，你看过我开车啊？是啊。是啊。你是什么时候看我开车的？我就看过一两次，就不是，这不是重点。我重点是想说，那个我从你那个打方向盘那个速度和油门的配合，我就能看出来你注意力不集中。对，就看了一两次，你就记得这么清楚，分析得这么到位。是啊，
我看一次我就能分析。所以，你也是赛车手？不是，看得多了。这么厉害，那不如你指导指导我呗，帮人帮到底嘛。哎，我说你脸皮还挺厚啊。行，那就这么说定了，成教练。行吧。